肺炎疫情延烧，也因此只要在密闭空间有人咳嗽，就会引起旁人恐慌。 或者是有人随时随地一想到就拿酒精起来狂喷消毒防疫，咳嗽、打喷嚏那些会比较惊吓，对，赶快离开现场。是会离开，就是离开远一点点这样。随着确诊人数增加，许多民众对疫情的忧心跟着提升。身心科医师最有感，一名妇人看诊时，不但把隐形眼镜换成了眼镜，还说自己一直听到旁边的人在咳嗽。为了防止被传染，一次戴了3副口罩，双手也因为过度清洁脱皮而泛红。他会清洁做得更彻底，然后动作做得更重复，以至于都影响到他的一个居家生活。然后不仅是自己紧张，还搞得他隔壁的或者他自己的配偶或者是家属都说他没有发病，他自己都要来看病。因为新冠肺炎造成压力症候群还真的不少，就有身心科医师私下统计门诊数，发现其他科看诊病患大约下降30%，但身心科只降了5%到10%，当中还有许多由其他门诊转介来的患者。医生全副武装，哇，高血压就冲上来了，哇，这样调药下去也不是办法，而且这样加重剂量可能有其他副作用，所以他就会转介过来说，那是不是到身心科先适当的舒缓情绪？其实面对疫情的焦虑感，可以透过呼吸法来舒缓。首先要先放空大脑，丢掉焦虑，再来调节呼吸。鼻子吸，嘴巴吐，然后听自己吸跟吐这样一个节奏，这样子1分钟大概6下到8下就开始，你觉得你的心跳就没那么快了。面对新冠肺炎，除了要避免感染，心理压力造成的紧张感也不能轻忽。记者陈子芬、谢伟台北报道。